各位全民制作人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练习时长九个月的个人练习生周瑞。平时呢，我在家就喜欢吃、看书、遛狗，当然还有我最喜欢的弹琴、写歌、唱首原创。靠近我，抱着我，你那梦里外的我。 怎么了？快要疯了！终于在这见面了，靠近我，抱着我，你那梦里外的我。怎么了？快要疯了，请别把我就放在一边，请记住我。